现在春天来了，天气暖和了，但是呢，有很多孩子、很多宝宝呢，老反复的咳嗽，吃了很长时间的药都不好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要注意有一种病，这种是叫什么呢？就叫咳嗽变异性哮喘。但有的家长就说了，我们孩子不喘，怎么会是哮喘呢？这种病呢，它是一种哮喘的特殊类型，它的主要特点呢，咱们应该要认识一下。一个是呢，它是一个长期反复的咳嗽，这个时间什么叫长期呢？一般这个咳嗽要大于4个礼拜，而且咳嗽呢，一般都是在夜里和凌晨。还有另外一个特点呢，还就是孩子活动以后呢，或者遇到冷空气，这种咳嗽呢会加重或者发作。还有一个呢，孩子呢，有时候同时伴有一些过敏性的疾病，比如啊，就是过敏性鼻炎或者湿疹。有一部分孩子呢，家里头有那个过敏性的家族史，比如父母啊、老人呢，有这种过敏性的咳嗽或者有过敏性的鼻炎，相当一部分孩子都是有家族史的。这个过敏性的咳嗽呢，咱们全名刚才说了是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它实际上它和那个哮喘的病理生理呢基本是相同的，只是哮喘的一种特殊类型。平常就是表现在长期反复的干咳，有一部分咳嗽变异性哮喘呢，可以重了以后可以发展成为哮喘。所以呢，咱们的对这个病的早期的诊断和治疗，还有包括预防是非常重要的。在预防方面呢，我们是觉得是尽量让孩子呢，尽量避免和接触过敏源。这个过敏源呢，就像比如咱们环境当中的一个是空气污染呐、粉尘呐、烟雾，还有一些那个植物啊，包括一些猫毛狗毛啊，还有一些螨虫和灰尘，都是一些过敏源。所以咱们预防呢，就是要在平常的时候尽量少的接触这些过敏源。比如家里头呢，不要养宠物，家里室内的空气呢，经常要通风，保持空气的清洁。另外还有一个呢，要勤晒被子、被褥。家里呢最好不要铺地毯，花草呢尽量，如果有过敏体质的孩子，尽量就不要种花在屋子里头。更重要的呢，就是要加强孩子的锻炼，提高他的免疫力，减少那种反复感冒的一些这个几率，不要反复呼吸道感染，反复呼吸道感染就可以引起这种咳嗽。如果孩子要反复咳嗽，那个老是不好，建议他要及时到医院就诊。家长朋友，如果想了解更多的育儿和健康知识，请关注官方微信和儿医堂栏目。